日又有防疫旅馆在被证实馆内染疫，1.7.0.7.3跟1.7.1.7.2他们两个都是 Omicron， 那全基因的定序确认是 Omicron， 那彼此只有相差一个位点。从基因定序回推关联性，原来按17073和17127住隔壁房，17073从美国回来，出关前采检确诊。至于按17127是自瑞士返国，上个月28号出现症状，31号确诊，因入住日重叠，指挥中心判定是按17073传给17127。 在环境的这个查验上面是有发现这个天花板跟隔间有很小的一个细缝，不过这个细缝是不是有这个实质上的意义，还有待商榷。 被改判本土病例的案17127，其投诉的旅馆则位在中正区。那么现在观光局也说呢，已经协助移至同楼层的旅客到其他的防疫旅馆，未来也会有专家进驻检测，再来看看这间旅馆是否适合收住旅客。 只是若被判定不行，北市恐怕托卡莫雷斯欧，因为近来陆续有不合格的防疫旅馆退场。大概在现阶段 ，maximum 会达到 85% 的住房率，那已经很紧绷了。因为住房率也不可能100%，要退房还要清消，你知道，所以。 坦白讲，大概 85% 都是达到极限的了。也难怪双北市长就建议美国是否该提升为高风险国家。看看6号境外确诊案例，46例中有24例来自美国。大家都是高风险，因为美发各样，你要说确诊的比例或什么，这都是高风险，这不再分的，因为全部都是要集中检疫，不会说重点高风险。 就不适，他就不用集中检疫。地方首长的建议，指挥官暂不采纳，但也坦言边境压力大，将提升应变专责病房量能。毕竟看到苏贞昌来视察，就知道疫情有变化。TVBS新闻，李国正、邱汉柔台报道。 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